情关系停摆好一阵子的音乐银行上班路，才终于在今年上半年恢复，推出 solo 的 TWICE 那莲，穿着雨鞋俏皮现身，用清爽的微笑开启美好的一天。이쪽도한번봐주세요보라트도있어요보라트이동할게요오케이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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나연씨이동합니다이동합니다回归前夕才传出出车祸的 Fomis Nine 成员们也健康回归，本周还有 Classy、XG 等 idol 们也都陆续进棚上班。尤其向来宠粉又宠记者的 Don， 双手抱着满满花束，一个一个发送给现场拍摄的媒体记者。坐在荧幕前的我，只能说是满满的羡慕啊！감사합니다